今天我们示范一下，怎么拆折叠萤幕会翻车。动作看起来都对，流程也正常，跟正确拆法几乎一模一样。但折叠机的可怕就在这里，只要一个细微的力道，一个角度没有抓好，手一抖，结果就完全不一样。来，看开机后的画面，左侧直接出线条，这不是天生的，是刚刚拆坏的。所以遇到翻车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吞下去，然后继续练，练到手不会抖，心不会慌，折叠机看到你都怕，这时候他们才会叫你一声专业。